都在门口呢。听什么呢？你不是说不一定会过来吗？怎么突然你就过来了？你也不提前说一下，你刚刚吓死我了，心脏病都要被你吓出来了。不希望我来吗？明知故问。你是没有打伞吗？怎么全都淋湿了？一直提前跑过来，还能毕业？毕不了业，就不要我了。咱们顿做连谈恋爱都是最腻歪的，没想到吧？栽了，北城的小师妹太牛了，没话说。不毕业也要。千万别亲啊！这万一亲上了，这孟小冬妹子的名声……不会的，小六他有分寸，他对这个赛场有敬畏心。也对，去观赏西塘尼。你订房间啦？对，公寓太远了，要看你打决赛的话，只能住这里。你怎么知道我能打到决赛？我到了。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晶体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
擅长打薄球不？不高兴啊？马上就要走，周几？周4。7月下旬，在杭州有比赛。一场公开赛还没有打完呢，就熬不住了。什么呀？我帮你算一下，今天是周6了，周4的话，确实没有几天了。所以快抱抱我吧，能多抱1分钟是1分钟。